还有点疼，疼吧？我看还不咋疼，我看多少还有点根儿，要不行再绑上一会儿呗。阿姨放了吧。真的。哎，我包了。真的。不。坚持那两天儿。正在上班。彻底就好了，你还一点点根儿呢。不包了。你这还又不疼了？来。哎，咋疼了就不想包了。哎。这不。可能你这个哈太大了，太疼。我觉得那天买双凉鞋穿了不合适，也把小脚趾头再磨几天就磨个钉了。我这样抱着腰，我都是磨能疼的。可能你那个大了，我那才像跟小骨粒似的，一点个一点个那个根儿刚长。之前没有，哎，那两天疼，买双凉鞋不合适，哎，几天就磨出来了。我这抱上腰还没起，你那根大了，可能这就疼。是吧？嗯。这两天这双鞋穿的是挺干净的，啊，一穿的话一包上穿这双鞋穿的，哎呦，挺干净的。是。Thank you.